好，来各位，今天要挑战海龟汤，要讲有没有信心？有。好，我们今天挑战海龟汤的就是这四位。故事是这样子，有一位船长喝了一碗汤，他觉得味道怪怪的，他问店家说这是什么汤，店家告诉他说这是海龟肉做成的汤，然后船长沉思了一下就痛哭了起来，然后就自杀了。为什么？他是爱护动物的人吗？他是海龟的化身吗？不是啊。桃太郎否。他有吃过海龟肉吗？否，他没吃过海龟肉。他刚捕鱼有捕到海龟吗？没有，他是专门那个捕海龟的船长吗？不是，超好笑。那以前有受过海龟帮助吗？没有。来给你一个提示，但是这个船长曾经遇过暴风雨。他的船是海龟吗？哦，完全偏离主题哦。你骑海龟啊？你骑海龟这么小？遇到暴风雨，然后他看到一只海龟游过，然后以为海龟救了他吧。他在迷失方向的时候，海龟背看起来像一座岛。你在讲龟山岛故事吗？是吗？没有，否。你应该要问其他，比如说这碗海龟汤真的是海龟做的吗？之类的。这碗海龟汤真的是海龟做的吗？对。那海龟肉品质不好。不重要。他把海龟带回家养。还是才吃掉了，再带回去。他自杀是想要去陪那个海龟吗？否。哦，他以前暴风雨的时候就发生事故，然后结果牺牲自己要帮助船长，然后但不要让船长伤心，所以让他以为是那只海龟救了他。接近了。看好。有没有感觉什么东西不一样？你的牌是方块鱼？不是啊。好，那再一次看好、啊。你的牌是什么？是菱形锥啊。骗人啊！各位，就这个。这是什么烂梗？笑死我了。